你好，你好，好，萨瓦迪卡，台湾很好，谢谢。不客气，你从哪个城来？我从浙江杭州。浙江杭州吗？你我是上海，上海来吗？你们一起旅游吗？不是一起家人，不是妈妈，不是妈妈我们一起来旅游认识的。OK，你来看到香美喜欢什么？清迈的什么我都喜欢，你空气多喜好，欢吃的好，清迈的人很善良。谢谢，你喜欢什么？清迈的芒果还有椰子都很好吃。邓丽君喜欢的芒果，你喜欢我吗？喜欢，谢谢。清迈第一次来吗？清迈我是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，你也是第一次来。对，但是我泰们国我来过好几次了。我们可以邓丽君的唱歌吗？纪念她好吗？可以吗？请你先。那我唱一句，你唱一句，我唱一句，好不好？唱个小城故事。好的，好的，你唱一句，我唱一句。一起好吗？好，一起好吗？开始。小城故事多，充满喜和乐。若是你到小城来，说话特别多。哇，你们唱得很好，谢谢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ขอบคุณเจี๊ยบ欢迎你们下次再来，拜拜，拜拜。